暂时无人接听，请稍后。Sorry, 喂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给我说清楚。方燕有危险。什么？我正赶去你家。方燕有危险。 什么呀，小 K？小，是你在网上爆的料，是你一直在偷拍我跟十一，是吗？小 K，你是不是误会什么了？我跟十一只是朋友，不配提他的名字。从你一开始出现，十一整个人都变了。 竟然会为了你不顾自己的身份，不惜掉粉。你知道他一步一步走过来有多不容易吗？你知道这些年我为他付出了多少？我查了小 K 的资料。 从你出道开始，他就是你的粉丝。上大学的时候，为了参加你的助理面试，错过了论文答辩，连毕业证都没拿到。他还是粉丝后援会的会长，在粉圈里有一定的知名度。你和方言的绯闻爆出来之后，他就曾在粉圈里公开发表过抵制方言的言论。没错，我是喜欢他，无私的那种喜欢。 我这辈子最想做的事情，就是帮他站在舞台中央，成为一代巨星。可是你，你毁了这一切。<noise> <noise> 你想说我会坐牢，对吗？无所谓，我不在乎。我这辈子做的最有意义的事情，就是陪着十一哥，而你。 毁了我对十一的所有美好幻想。反正我也不能陪着他，一切都没有意义。我要你把十一还给我，红颜。别怕。 警察很快就来了，等会警察就来，别怕，你没受伤吧？你，你们逼我的！小 K，你先冷静一点，别乱动，不然一起死。小 K，别乱来，放下。 是你们逼我这样的。只要这个女人在十一身边一天，我就没有办法做任何事情。我今天就小 K，你误会了。方圆爱的是我，我也很爱他。胡说！他明明爱的就是十一，而且十一被他迷住了。他真的爱的是我。冷静一点，啊！拖延时间是吧？你不是说你爱他吗？证明给我看，你爱的人不是他吗？你证明给我看，你,你,你,你快点！ 这些骗子在我面前演什么戏呢？拿我当傻子是吗？小 K，你们伤害了我，也伤害了十一，嗯、要毁了十一，都给我去死！